听说又看到了，但是有时候是鸽子或什么飞过去的，不一定。哎，这什么东西？这什么东西啊？要慢慢出来呢，船呢？有没有？它已经往外面越来越出来了，被前面这台拖出来，它慢慢往右移了，有没有？现在是4800，这整画面都不清楚了。但是这是什么船啊？好奇怪啊！而且它这么高都不会那个平衡不好哦，这好奇怪的东西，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啊？面这艘是拖着它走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实际的距离，因为它快跑出我镜头画面。这是600，哎，越来越近了，现在是400mm，1200mm，1800mm，现在都还是光学变焦。好，我这桃园这什么东西？今天天气很好，1800。看一下上面有什么人。哦，这是 HMM， 我从阳台看，没有用望远镜看，但相机看呢、啊，以为是3艘小艇排在那里。好，整艘可以排进去。前面那台是拖他的啦，前面这台是拖他的那个。拖后面这一台的那个船，锅炉在烧吧，是不是？我看一下这一艘好了。理论上它也应该有绳子，然后拖着后面这一台，不然它怎么走的？哎，现在换冒白烟的，来看它会不会开走。看一下他有没有，哎，他往前开了，他等那个，你至于看那个那四个柱子有没有？其实没有时间去注意看到底拖到哪边去，大概拖出来了。可是附近没有那个什么平台啊，这四根柱子。他在船上哎。对啊，他用船拖着啊，然后前面有一台那个拖引的、啊，看到这四个吧，这一台拖他的，这台是拖他的船。对啊，哦，左边这一台终于开进去了。